15:47了，朋友们，给您问个安，问个好啊！祝大家周末愉快。周末愉快怎么说？Happy weekend 是这么说吧？2022年啊，朋友们，我们接着听这位老哥他聊这个俄乌冲突的来龙去脉啊。俄罗斯的总统，那么普京第一次出手呢，就是在车臣，当初苏联联邦解体之后呢，车臣呢不属于这些联邦国，它属于俄罗斯境内的一个州吧。他说的不叫联邦国，那个叫加盟共和国。加盟共和国一共15个，是吧？这个东斯拉夫其实是它的主体，3个：俄罗斯、乌克兰、白俄罗斯，然后还有波罗的海3小国：立陶宛、拉脱维亚、爱沙尼亚。然后欧洲部分还有一个原来是从罗马尼亚这边抢过来的，实际是罗马尼亚人的摩尔多瓦。苏联时期呢叫摩尔达维亚啊，这个首都叫基西纳乌。苏联的时候呢翻译成基什尼奥夫，还有高加索3国。在欧亚大陆这个交界处，大高加索山以南，啊，这个阿塞拜疆、格鲁吉亚也叫乔治亚，还有亚美尼亚也叫阿尔明尼亚，还有那5个斯坦：哈萨克、这个土库曼、塔吉克、吉尔吉斯、乌兹别克啊，这15个。然后他说车臣是一个州，不对，车臣是一个共和国，当时就是共和国。车臣在北高加索，除了车臣，还有印古什共和国，还有这个达吉斯坦共和国，还有卡巴尔达巴尔卡尔共和国，还有一个叫什么？现在我忘了名字了啊，还有一个啊，另外再靠北一点儿，还有原来是蒙古人卫拉特西蒙古的卡尔梅克共和国，是在伏尔加河流到最后流入这个里海啊，这是那个，下游那个首都叫埃利斯塔啊，埃利斯塔，车臣共和国的首都叫格罗兹尼，格罗兹尼啊。但是这时候呢，车臣的这些穆斯林、这些伊斯兰教徒呢，就希望。但是呢，车臣的这个独立运动呢，走偏了。第二呢，他又身处俄罗斯境内，所以呢，他没办法得到外部的援助，这是他车臣独立。得到了很多援助，很多援助啊！整个伊斯兰世界都在援助。当时首任总统叫杜达耶夫，杜达耶夫原来是苏联空军的一个少将啊，他比较有威望，他也主张独立，也想趁这机会独立啊。后来他被精确制导导弹吧，他打了个卫星电话就被定点清除了，直接给炸成了碎末了啊！当时伊斯兰世界甚至派来了雇佣军，车臣有一个著名的一个将领吧，或者叫武装团伙的首领，叫哈塔普。哈塔普就是海湾卡塔尔人啊。后来俄罗斯的特工就是追踪啊，哈塔普后来被俄国人打死了，被特种部队。其他的那个有的车臣的所谓的匪首。车臣武装啊，独立武装的领导人逃到了这个卡塔尔，俄罗斯特工追过去，在他们的汽车上安炸弹，又给人炸成碎末啊！沙特啊、阿联酋、卡塔尔、巴林啊，这些海湾的富裕的阿拉伯石油国都给钱，甚至他们派雇佣军、阿拉伯人以及非阿拉伯人的穆斯林来了很多雇佣军，帮着车臣打仗。甚至还有格鲁吉亚人，因为格鲁吉亚人同样想摆脱俄罗斯，他们跟俄罗斯也有仇。虽然斯大林就是格鲁吉亚人，斯大林是一半格鲁吉亚人，一半奥塞梯人。失败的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呢，就是这些穆斯林、这些伊斯兰教徒走得非常的极端，他们使用恐怖主义的方式，寻求独立，要挟俄罗斯。
车臣干了好几件事儿，在莫斯科就搞了好几次大规模的爆炸恐袭。有一次把莫斯科的一个原来的所谓国营工厂，一个轴承厂的那个礼堂里边看电影还是看什么芭蕾舞的几百个人都给扣为人质。后来俄罗斯吧，三角洲吧，特种部队吧，然后还有阿尔法吧，反正特种部队强攻也死了很多人，死了很多，好像用一种气体让人催眠，结果那个气体呢往那个礼堂里边那个灌的时候，灌那个气体的时候灌多了啊，很多恐怖分子死了，然后很多人质也给熏死了。有一种就有点类似于做手术的时候给你使用的那种叫笑气，叫什么东西用多了。还有车臣人在印古什共和国吧，或者达吉斯坦也干过类似的事儿。还有俄罗斯南部什么克拉斯诺亚尔斯克边疆区啊，包括北奥塞梯的那个首都吧，叫别斯兰啊，那个一个第四中学吧，他们绑架了，那天开学那天绑架了连学生带家长带老师1000多人，后来也是俄罗斯特种部队强攻，也死了好多啊。他们干了类似的事儿，车臣人干了特别多，进行同意他们独立，他们去那个什么就绑架了旁边一个联邦州的一个大剧院，几百名的那个当地平民呢被他们绑架，然后呢又在莫斯科到处放炸弹，等这些一系列的这种恐怖主义的行为呢，最后激怒了俄罗斯人民。所以呢，普京当总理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在车臣战役上，使用的那种就是焦土政策，就是完全狂轰乱炸，彻底把这个车臣这个首都给炸翻了，这样就是用武力，用彻底的武力把车臣征服了。这样呢，就普京呢在这个俄罗斯民众中赢得了很高的声望，所以他的总统连任之路呢是一路顺风。但是呢，俄罗斯这个国家呢，毕竟是刚刚从那种大一统的意识形态里转型，所以民众呢对这种强人呢、明君呢还有那种意识。所以呢，普京呢在当了两任总统之后，按照俄罗斯宪法，他应该下台，但是他没有下台，他是让他的朋友米杰列耶夫当了总统，然后第二届他又当总统。到了最近几年，他完全修改宪法，直接就可以确定他可以当终身总统，和我们当今这位一样修改宪法，可以当终身总统。那么普京这个人呢，是具有强烈的民族主义意识的人，所以说呢，他在打完车臣战役之后呢，他统治俄罗斯将近快22年，他一届一届当，和那个苏联独立出的那些联邦、那些中亚国家的那些前苏联高官一样，都是利用各种的法律漏洞，当了30年的总统，什么哈萨克、拜疆那等都是这样的。所以这些国家的民主转型是不成功的。我们说呢，就说这个最脏的地方，人类最脏的地方呢，衣服最脏的地方就是领袖，还有内裤，内裤长久不换肯定要脏的。同样，这些从苏联转型的这些国家呢，普京开始，还有白俄罗斯的这个总统，都是通过修改宪法几乎就当了终身总统。白俄罗斯总统也是，卢卡申科也是这样。但是白俄罗斯和这个俄罗斯也是，和乌克兰都属于当时苏联的联邦国的，所以他们可以独立。但车臣在那个时候不属于苏联的联邦国，他只是俄罗斯境内的一个州，所以说
等于说就是说按照当初戈尔巴乔夫和叶利钦达成的解体苏维埃联邦解体的协议，那个白俄罗斯乌克兰都是合法独立的。好了，你讲这个普京在这个就任这30年期间都做了些什么事情，他几乎就是用恐怖主义手段来统治俄罗斯这个国家。为什么这么讲？他用暗杀手段对付政敌，然后对付那些和他不合拍的那些寡头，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他使用暗杀手段杀死了几百名俄罗斯的新闻记者，这样让俄罗斯呢几乎呢就和独裁国家一样一个声音。他们虽然是这个民主国家，容许言论自由，但是这种暗杀手段，这种极端的恐怖主义手段，镇压意义之深。然后我们就回过头，就是在普京的经历。普京呢，在当了这个俄罗斯总统之后，他是一直怀念这个苏联这个苏维埃共和国那个庞大的疆土，所以呢，他在这个俄罗斯巩固了权力之后，他几乎在俄罗斯就像一个帝王一样，一年九鼎。任何不合拍的或者任何其他的异议之声，都是被他用非常恐怖主义的手段暗杀掉。那么他第一次出手呢，就是格鲁吉亚也是当初苏联的一个联邦国，然后苏联解体之后也独立，但是格鲁吉亚当里面有个两个州主要是俄罗斯裔人占多数，他们就宣扬独立。这个独立呢，宣扬独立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说他还独立呢，那肯定格鲁吉亚是不同意的，就说你要独立也要经过这个公投。但是呢，这个格鲁吉亚的这两个州呢就引进了这个俄罗斯的坦克进入，所以他第一次出手就在格鲁吉亚，为这个格鲁吉亚的这两个州的独立和格鲁吉亚打了一仗。当初那格鲁吉亚肯定是不如俄罗斯，然后呢第二次出手呢，他又就是在叙利亚呢，那个阿萨德也是一个家族统治了叙利亚将近从二战开始就一直统治着叙利亚，当初叙利亚的人民也是就说是对阿萨德的这个统治不满意，开始搞各种的抗议活动。然后这个时候呢，这个普京又开始插手，他派出俄罗斯的特种部队帮助阿萨德巩固政权，镇压那些反抗的部落武装，这是他在叙利亚的第二次出手。第三次出手呢，就是克里米亚应该说这个原则上就说从按照我们这个说自古以来领土它是属于俄罗斯，是属于俄罗斯的一个飞地，但是按照法律程序苏联联邦解体它划分到乌克兰的，就属于乌克兰的领土了。但是呢这个普京呢鼓动当初一个俄罗斯的将军在格鲁吉亚搞独立运动，乌克兰肯定不同意了，就说你要独立也要举行公投你才可以独立。但是呢普京呢就是立刻出手派军队把格鲁吉亚给占了，然后他们自己搞了一个公投，就宣布克里米亚独立。所以普京呢他是一直就想恢复苏维埃联邦的那个疆土。当然他的这一系列的行动呢都是因为这个北约国家的纵容或者宽容。其实呢按照常规兵力
大家可以看到，在乌克兰苏联军队前期几乎是被乌克兰的军队打的是满地找牙，坦克呀、什么装甲车呀、飞机到处都被打的，乌克兰没有制空权都可以把它打成这个。所以说俄罗斯的现在军力呢，也就是说比中国的这个常规军力稍微好一点，他如果按照常规军力的这个战法，他根本不可能，他连以色列也打不过，连英国也打不过，连法国也打不过。为什么这么讲？因为呢，以色列、英国、法国都配备了那个现在一代半超出中国苏联一代半的隐形战机苏-35。我们可以看到，在叙利亚的上空戈兰高地，以色列的飞机几进几出，把俄罗斯的防空系统炸飞了，俄罗斯都发现不了，但是俄罗斯也不敢和以色列翻脸，因为这个毕竟你拿核武器去威胁以色列，以色列人也是敢干狠干的，以色列也有核武器。所以当初普京在叙利亚高地，那就是基本上被打碎牙了，往肚里吞。当然以色列也注意收手，说你苏联的这些防，就俄罗斯防空武器，你不要针对我，你针对我我就炸了你。同样就是说，在常规战争的常规武器方面的这个俄罗斯，别看他很过去是什么第二军事强国，到今天他的武器的发展已经滞后一代半了。他在常规战争中呢，他根本不是一个北约一般国家的对手，所以说他们在乌克兰前期的战争中，乌克兰军队几乎失去了制空权，没有空军，海军也被也是几条船，也没有什么威力。但是乌克兰仅仅依靠两种武器，一个标枪，一个毒刺导弹，就把俄罗斯的坦克炸得屁股尿流的，到处都是残骸。这说明了俄罗斯军队是已经过时的武器，而它的战法也是过时的二战那种坦克攻击的战法。那么这个说来说去，乌克兰是怎么发生的？乌克兰也有两块飞地，两个地方，一个是卢班斯克，然后还有一个地方，也是俄罗斯一人占多数。于是他们也开始搞独立。搞独立呢，乌克兰这个当时的民选政府呢是不同意的，说是你们要搞独立，你们要举行公投。但那帮就是分离主义分子呢，就和这个乌克兰政府军打了一仗。当时乌克兰军队也是腐败不堪的，也是军队的素质，因为刚刚分离之后也素质不堪。结果和这些分离主义分子的民兵呢打个平手，当然也有俄罗斯普京的帮忙。于是呢，就是北约国家就插手，打了大概两三年吧，都是不胜不负。北约国家插手，于是在这个白俄罗斯的明斯克，就是双方坐下来一个停战协议，就说大伙呢这样打下去，把双方都打穷了。乌克兰为什么这么穷？最主要原因呢，就是这个分离主义分子和这个卢甘斯克，还有这个还有一个地方的分离主义分子，就这么闹腾。当然，主要也是普京怂恿的。然后这个战争呢，就在明斯克就达成一个协议，双方停火，等待一个时期由中立方来主持公投，就是明斯克协议就达成了这个协议，就是乌克兰的政府军也不进攻这两个地方，这个俄罗斯裔的分离主义分子也不去主动挑衅乌克兰政府军，这就是一直到今天。到了今天之后呢，那么就是普京呢接近快30年统治呢，让俄罗斯的经济呢确实是，因为他占领侵犯克里米亚是受到北约国家、欧洲国家包括美国的制裁，
这一制裁呢，就让这个乌克兰的这个经济下滑非常厉害，它的 GDP 已经下滑了三分之一，几乎现在呢就仅仅和中国的江苏的 GDP 差不多。那么普京呢，这个也统治了这个俄罗斯将近三十多年。那么普京呢，在过去的这一系列的军事对外的军事冒险中是没有受到这个北约国家或者美国的惩罚的。因为呢他有核武器，北约国家呢不想和一个分子或者说有一个核武器的国家发生正面的冲突，基本上是由以色列出面在叙利亚是狠狠把他教训了一顿，几乎把那个俄罗斯的那些特种部队还有他的防空武器什么 S30 S40 炸得一塌糊涂，他都不知道以色列是何种战机进入了叙利亚的上空。但是呢普京呢这次呢突然对这个乌克兰出手，这是有一个前提原因。第一个原因呢就是美国产生了一个非常软弱无能的总统拜登，在阿富汗的撤军活动中显示出那个组织的混乱以及部署的那个简直就像一个第三世界国家一样，那个军事组织，这样呢让这个普京呢产生了另一次的冒险运动。那普京这次呢不但是要拿回乌克兰的这两个要求独立的地方城市，而且呢想吞并乌克兰。于是呢普京呢就开始调集兵军队，从白俄罗斯到还有接壤的这两个东就是乌克兰东部，还有从黑海奥德萨那带海军三个地方登陆，发动了这场乌克兰的战争，或者说是吞并乌克兰的这个战争。当然普京不仅仅是乌克兰，从白俄罗斯总统公布出来的他们的路线图来看，普京的下一个目标呢是莫尔瓦多，然后是罗马尼亚。说的不太对，摩尔多瓦啊，刚才他说啊，乌克兰东部两个地方，卢甘斯克，另外一个叫顿涅茨克啊，还有这个他说啊，乌克兰口误，应该是俄罗斯的经济，他说相当于江苏省，实际上是相当于中国的广东省啊。普京呢，大概就说认为呢，西方